天你用柔情将我点燃，我开始变成你手中的烟，你轻轻地将我含在唇间。有人说我长得好看，我当时就笑了，哼，因为我笑起来更好看。很任性相爱过，很任性的执着，很任性的以为自己放手时很洒脱，很任性流言。我的男人这辈子心里都不能有两个女人，明白吗？明白。你想要皇帝赐给你个妾，可以，你先让他赐给我个男人。如果时间可以倒流的话，我想回到算了，回不去了。其实也没什么遗憾了，饭也吃了，酒也喝了，手也牵了，炮也用了，吻也接了，睡也睡了，唯一的遗憾可能就是走心了。我该怎么想你，我该怎么忘记。逢人不必延伸，孤独本是常态，倘若深情被辜负，余生孤独又何妨。我哪有能力顾及所有人的感受啊，我自己的心情我都照顾不好。上天赐给我一副女儿身，我却把它活成了男儿心。不会说谎，不会撒娇，自己能扛的却不声张，他却忘了会哭的孩子才有糖吃。孤独认识了烟，寂寞结识了酒，爱情能毁了你的所有。铁子记住，谋爱之前先谋生，不是你的东西别去争，否则酒伤胃烟伤肺，争来的东西你得遭罪。我曾经爱过这样一个男人，说我是世上最美的女人，我为她保留着那一份天真，关上爱别人的门。也许跟窗外的世界，风花喧闹的夜，孤单身影随风在空中摇摇坠跌，秋风萧瑟凛冽，漫天飞舞风雪，所有的一切。你问问你妈妈过年要儿媳吗？要的话你看我行吗？哎呦我的妈。相爱连换来一场泪，化作秋雨随着风儿满天飞，谁是你的王，我是你的。女人心凉的时候你捂都捂不热，女人真正心寒的不是哭也不是闹，而是整个人都变得沉重了。你的一言一行影响不了她的心情，你的一举一动左右不了她的神经。俗话说心静自然凉，明明是女人心凉了最后变得安静了。一个男人考虑的不是挽回一个变心的女人，而是应该反思一下自己。对你一心一意的女人为什么会变心，问问自己。抬起头来让朕瞧瞧。今天好悬没挨的啥呀，我坐公交车来的，有一个女的一上车就吵吵，哎呀这车太热了，那好像我家被窝了。我就接了那么一句，你家被窝那人可挺多呀。说完我就害怕了，没等到地方呢我提前就下车了，你这家伙给我追上打一顿咋整啊，
嘴欠。